顶礼拜师释迦牟尼佛，顶礼文殊智慧勇士，顶礼传承大恩上师，无上甚深微妙法，悲千万劫难遭遇，我今见闻得受持，愿解如来真实，为度化一切众生，请大家发无上殊胜的菩提心。下面我们讲这个大圆满前行啊，大圆满前行里面现在一直讲这个一至三知识，那么这个一至三知识呢，也就是说。这个每一个人啊，在一生的这个求学当中呢，是非常的这个重要。因为没有这个三知识的开导呢，依靠自己的智慧，依靠自己的能力来真正通达万法的事情呢，是相当困难的，就也可以说是没有的。所以呢，通过这个恭敬和诚实三知识，以这么一个因缘来。获得这个开悟啊，就这是我们每一个人呢，就是也应该要寻求就是这么一个这个道路啊，就寻求这么一个道路。所以说呢，我们在这个学佛的过程当中，为什么说这个一知三知识是这个最重要呢？原因就在这里啊，就是与这个一至三知识最重要的这个原因就在这里。那么今天呢，就是我们继续讲啊，就是这个那若巴尊者呢，就是一至这个德罗巴尊者的这个故事啊，就这个通过这个故事呢，我们自己呢，应该在这个一生当中啊，如果有机会一至三知识的话。无论这个遇到什么样的这个事情，一方面呢，就是依教奉行；第二个方面的话呢，就是在依止过程当中呢，就是不生起这个厌烦心啊，就是这样的一个过程。那么这里呢，就是像这个大智者那若巴啊，依止这个德罗巴这个期间呢，也经历了千辛万苦。实际上这个。这个那若巴尊者啊，那若巴尊者呢，就是在这个印度的一个王子啊，就是以前是个王子，后来呢，就是他父母呢就害怕，就是他这个出家，就是就想出各种各样的这个办法，后来在25岁的时候呢，已经这个出家啊。其实这个那若巴呢，应该在公元。这个1016年啊就开始降僧的，然后来呢就是1100年的时候，就是1100年的时候呢，就实现这个圆寂啊，就实现圆寂，就是这样的。在这个之间的一个真正的这个人物呢，就是出现在这个世界上。所以我们这里面的每一个故事呢，千万都是不要把它看作一个神话故事，或者说是这是一个一种这个传说，民间的一种传说那样来对待，是一个真人真事啊，就发生的真人真事。那么通过他们的这个修行的故事，在我们相续当中呢，也可以同样的这个升起这个证悟啊，就是同样的这个升起证悟。所以当时呢，就是他在南兰托斯啊，就成为一个大智者，大智者。后来呢，我好像前面也提过吧，就是有一次呢，就是他在读诵经论的时候，旁边就是出现一个老妇人，然后这个就是他呢，就是当时这个。那个老夫人问，就是你精通这个词句和意义吗？他说我词句已经精通，就是刚开始的时候说意义不精通啊，就这个经论的意义不精通。这个时候呢，就是那个老妇女就是显得非常的这个欢喜就是开始这个非常的这个欢喜，开始这个唱歌跳舞那样。那样的时候呢，就是这个尊者呢就觉得是我说词句通达的话，他那么高兴，就是然后呢，
我说这个异议通道的话，他可能更高兴。然后他就紧接着说，我是开玩笑的，其实我这个异议也是很惊动的。在那个时候，就是老妇人呢就开始，就是大声哭起来了，就是大声哭起来了。然后纳若巴尊在问你为什么这个哭啊？啊，就然后他说呢，啊，你刚才书先说是这个，词句这个精通啊，就这个时候呢，我觉得是真实的，你还是说的是实话。你说这个意义精通的话，那这是不可能的事情，你完全是说谎了，就所以我很伤心，就是哭起来了。后来那个纳若巴说，那这样的话呢，你说这个意义是谁精通啊？啊，他说，我的哥哥就是叫做是德罗巴，就是你，就是一意精通的人呢，就是他，就是如果你想真正通达一意的话，那最好是寻找他。说完了以后呢，就是这个老妇人呢已经消失了啊，就不见了。后来，一次因缘的话呢，就是他开始进行这个寻找啊，寻找德罗巴尊者。寻找的过程当中呢，就是其实在这个德罗巴专门有一个纳罗巴传记，就是从那个传记当中看呢，有很多这个精彩的一些故事啊，比如说刚开始的时候呢，就是他在新路的时候，路上呢，就是有一个这个麻风病女人，然后麻风病女人呢，就是路也特别的这种窄，没办法这个过去。在这个时候呢，就是那个女人呢，就是一直在就是路挡着的，就是要么就是她说你绕着走过去，要么就是跨过而过去。后来就是纳若巴实在没办法，就是只有这个跨过去了。跨过去了以后呢，就是刚才这个麻风病的女人呢，就是开始腾空啊，就是在空中呢，就是给她唱那个金刚道歌，就是说是你最好呢，就是以后不要这个侮辱别人啊，不要这个气死别人。如果你这种行为的话，那你怎么能这个照得到这个你的上师啊？这个时候纳若巴很伤心，就是然后发誓呢，就是以后对每一个人呢，就是像自己的上司一样，这个恭敬呢，就是这个时候，刚才前面的这个女人的幻化呢，就是也已经消失了。然后又坐着，就是路上又碰着一个这个身体腐烂了的木哥啊，就是这个木哥。然后他也实在没办法，就是后来呢，就是又开始跨过这个木哥，结果呢，就是木哥也是就飞到这个空中，也给他就是唱金刚歌啊，就是说是这个你一像这样。这个七世众生就是七世这个旁生的话呢，那你怎么让这个见得到这个上师啊？就是见得到上师。后来呢，他也知道怎么一个众生都具有如来藏，不能这个轻视，又开始进行这个发誓啊，就当，就是中间呢，就是出现很多很多的这样的经历啊，就是其实全部都是这个上师的化现。他当时呢，就是也没有发觉到，最后呢，就是已经我们前面已经介绍过的，就是那个就是德罗巴尊者啊，就是他这里也讲了，就是成千所所啊，德罗巴尊者以乞丐的这种形象呢，按住则啊，就是当时一直吃这个鱼乳，就是有些传记里面说是他一边吃鱼乳，一边呢就是超度啊，就是也有些呢就是说是有些吃了，有些呢就是又吐出来，就是在放在壶里面的时候呢，有自己又开始这个复活了，就也有这样的。那么纳若巴尊者上前开始拜见请求赦恕，德罗巴尊者呢就是最后已经答应了，刚开始的时候他就没有答应，就是最后已经答应了。此后呢，上师无论是走到哪里啊，就是他都就是带在这个身边，可是一直呢就是没有给他这个穿法啊，就有些专辑里面说给他也是穿了一些少量的这个法，就是有些说呢就是一直是没有这个穿法啊，就没有这个穿法。那不管怎么样呢，其实他这个后面呢就是讲了大概是这个十二个大苦行，十二个小苦行。十二个大苦行的话呢，基本上是中间的是隔一年。隔一年的时候呢，上师有时候呢就一年过了以后，就是跟他就是折磨一番呢，就是或者是这个线上呢就是开始大语动啊，是这样的。然后呢就是又沉默不言，就是一直纳罗巴尊者的话呢在身边就是特别着急得不到法，就是一直是这样，又等到一年的时候呢，就是又就实现一个就是比较就是难以接触的一种形象之后呢，又开始这个相当于是一种闭关方式，就是所以说他当时这个一直的时间是相当长的，就是从那个他的一些就是以前我刚刚来学院的时候，也是当时在一个新华书店里面买了一个那个纳罗巴尊者的这个传记啊，就是里面也讲了这个十二大这个苦行啊，十二大苦行
性，就是后来我看到，也有汉文的啊，就汉文的这些的，我记得不是很清楚的，应该从不丹啊，就是不丹那边，就是先翻成那个英文的，然后呢，就是从这个英文翻成韩语的，就是也有这么一个这个传记啊，就是这么一个传记。那么这个传记当中的话呢，就是也就前后的这个介绍了，就是当时的纳鲁巴尊者呢，就是怎么样啊医治这个山之石的这种整个这个窟窿呢？就是这个过程呢，就是描述的比较这个细致啊。那么，他这里呢，就是说，就是一直是没有给他这个传法啊，就是一直是没有给他传法。一热，下面呢，就是我们就这里看一下，就是有可能个别的一些这个一个的窟星吧，啊，就是他当时的有个别的窟星，这是书里面有一部分，就是我们可能还要就是在浪江的话呢，就是再讲一些，就这样呢，知道是他一生当中就是通过什么样的这个行为来开始那个。医治这个上师的，有一天呢，就是德罗巴尊者带着这个就是纳罗巴尊者啊，就是来到了一座9层楼的这个楼顶上，然后说呢，如果这个依照上师教言呢，依次而修行。不知道有没有？如果他这里怎么说的？就不知有没有从这个高路上呢，就是开始跳下去，就是他就当时呢就是这样讲的。然后当时那个纳鲁巴尊者呢，就是就心里面想啊，这里没有其他的人，这番话呢就是肯定是对我说的。于是呢他就没有这个顾忌很多，就是他这样上是这方面说了一下，就是然后呢就是从这个路顶上啊，就是纵身跳。跳下去了，几乎呢就是已经分身出骨了，受了无量的这种疼痛和痛苦。痛苦。这个时候呢，就是上司前面去问了，就是你痛吗？他回答说是这个何止是痛啊，简直是就像成了尸体一样的啊，就不仅是痛得要命，就是然后就完全就是成了就是像这个尸体一样的，就是已经这个成了尸体一样的，就是他当时呢，也是这样这个回答的，这个说是完全就是成了这个尸体一样的。所以这是就第一次的这个窟窿啊，就第一次的窟窿，我们也应该知道，就是一般。然后那个经过就是德罗巴尊者的加持呢，就是他的身体呢后来也就是恢复如初了啊，就这是应该第一次的这个窟窿。然后第二次就是第二个窟窿呢，上师又将他带到了一处啊，吩咐说纳鲁巴就是你这个就是圣火啊，然后呢就是当时纳鲁巴也是依教奉行，就是当这个圣火这个火圣号呢之后呢，就是上师将许许多多的就是许多这个长长的柱干了啊，就是涂上这个涂满这个油，放在火上烤，然后呢，就是做成非常坚硬、锐利无比的柱齿啊，就是柱齿，然后就是他就变这样说的，就是依照上师教言，依教奉行的话呢，需要这样的这个经历这样的这个苦难啊。说完了之后呢，就是变这些柱齿，全部都是插入这个纳鲁巴尊者的这个树枝和这个脚趾间呢。啊，就是我们这个一般实践来讲是很难以这个认识的，就是把这个细细的这些铸件都是全部都是从火里面就是这个就拉出来，就是拉出来，就是全部都是插在就是它的这个树枝和脚趾这个之间啊，就是脚趾之间。那么那个就是他的身体的所有的关节呢，就是几乎都已经这个僵直了啊，干树呢就是无法忍受的痛苦，舌头呢伤势又到了别的地方去了啊，就是让他就是放在那，就是几天过后呢，就是才回来，就是取出来这些柱杆啊，就这些柱齿呢，就是在几天之后，那我们想一想啊，就是就是一个特别这个小小的一个禁忌，说的是如果刺到这个身体上面的话呢，就是我们的这个非常难以忍受的话，那这个就这样的这个行为呢，就是谁能接受啊？就是谁能这个接受？纳鲁巴尊者呢，就是当时他的这个伤口当中也是出了许多的鲜血和脓水。德罗巴尊者后来呢，就做了加持之后的话，那就是又可以代做了，就是这是第二次的这个他的这个苦行啊，就是他的这个苦行然后第三次的苦行呢，是有一天上师也是这样说的，
说是纳入吧，现在我的这个肚子饿了，就是你去套一些吃的吧，就是，然后纳入吧尊者呢，就是到这个须多隆府正在这个吃饭的地方，当时呢，就是他会，就是满满的一坨吧，就是热气腾腾的，就是细住，就回来就是供养上师，然后低罗巴尊者呢，就是当时显得非常的高兴了。就面带笑容啊，有滋有味的就全部吃了，津津有味的吃了，显得这个各位高兴。然后那个时候呢，若把心里面想，如果以前呢，就是跟上师做，我以前跟着这个上师呢，就是做这么多的事情，可从来没有这个见过上师像这次那么高兴。如果再去讨的话呢，就是会不会也得到稍许？于是呢，就是他又带着拓跋呢，就是刚才就是到龙婆那边去了，结果呢，就是发现那些农夫已经下地干活了，就剩下的细竹放在原地，他自己呢，就像就现在我吐一点也没事，为了上师吧，就是为好事啊，这个吐一点也没事。然后就是，他就开始，拿起拓跋，就是要了一碗，就是然后就往回跑，没有想到那些农夫呢，就是已经看见了。就他们都开始追赶上来，就是逮住了他，不由分说打一顿，就是就狠狠的打了开始，然后他们个个都就是追着他，就是狠狠的痛打一顿，差点不是就是已经死了啊，就是差点要了他的命。那么那罗巴尊者呢，就是当时痛得叫苦连天，实在是爬不起来，就只好在这个原地躺了几天的时间。那么上师就是后来呢，就是前来加持啊。之后呢，就是又带着，就是有些传记里面呢，就是说当时上师呢，就是跟他也说了，就是你如果再去要，就是要一点这个食物啊，如果他们追赶你的话，那就是你最好是在这个路上就是画上一个穗，就是然后穗的这个符号还要就是用这个宝剑呢，就是挥舞，之后呢，就是他去准备吐的时候呢，印度有一个习惯，就是第一次要了以后呢，就是第二次要的时候呢，就是谁都不会给的。然后第二次要的时候，他们也不给。不给的时候呢，就是他只好就是，就是一拖把穗呢，就是倒在他们的这个细竹上，就是食物上。这个时候呢，就是所有的人就是开始恨他，就是说是已经弄脏了我们的这个食物，就狠狠地打他。他们呢，就是跟着他跑，跟着追着他。追着他的时候呢，就是路上的这个沙子上呢，就是他化成一个穗，化成一个穗的时候呢，就是通过上师的加持，就是他们马上变成了一个户啊，一个睡户，就是他们的路已经挡住了。这个时候，旁边也出现一个老妇人，就是告诉这些农夫啊，你们使劲的是赶快把它弄干，就是弄干以后就可以再继续追赶。然后那些农夫呢，就是继续把这个户就开始这个弄干了。弄干了以后呢，再继续追，继续追的时候呢，又拿罗巴就是用这个宝剑就是挥舞啊。就后来的话呢，就是好像他们没有干了还是怎么的，哦，不是，后来好像他们用可能各种那个什么兵器啦，就是开始进行打他，就是他在那个地方呢，就是也差点不是已经死了啊，就是也有这样的，有这样的这个说法，所以说呢，就是我们一般这个医治伤势的过程当中的话呢，就是确实也是，怎么说啊，就是这个过程当中呢，就可以就是看得出，就是应该以这个生命为代价，来这个医治伤势就是伤势欠了以后呢，就是又把他们带走了，所以我们这个佛经什么那个。道宝基金里面呢，就是道宝基金里面也讲呢，就是说是这个入魔系生命，慈心如金刚就是你们最好是不要这个，就是珍惜自己的这个生命呢，就像这个坚持的这种心呢，就是像金刚一样，就是一直上手的过程当中呢，一直是这个坚持不移真闻注视到摩诃什么这个真心意，就是尤其是在这个寻找上师的时候呢，就是一心一意的，就是求这个世道。就千万不能就是舍去自己的，这种这个真心就是这个真心是不能舍弃的。如果你舍弃了真心的话呢，那么就是自己医治这个上师的事情呢，就是根本不可能这个成功的就根本不可能成功的，就是也有这样的这个教理。
那么这个是刚才就讲的是第三个这个酷刑吧，就我们大概就是给大家介绍一下。第四个酷刑呢，就是还有一次对罗巴尊者说那罗巴，我现在需要许多的财物，你去吐吧。就他这样说的。然后呢，就是他二话不说，就是编导一位富翁家里去开始行窃，结果呢，就是被人发现，就是发现以后呢，就是抓住了，又被打的就是死去活来。几天之后呢，就是伤势又来加持，不过伤势还是可以的，就是他一直不断的就是来加持。他问就是痛吗？然后那个那罗巴尊者也是跟前面一样回答，就是何止是痛啊，简直是成了像尸体一样的。然后伤势做了这个加持以后呢，就是又继续就是带住了啊，就继续带住了。还有可能好几个啊，就是比如说伤势这个他从专辑里面讲呢，就是他这个。有一次，这个德罗巴尊者呢，就是在一个地方，就是对着很多的这个炭香木啊，然后呢，就是烧这个火，烧火，然后烧火的时候，就是那罗巴就是靠近的时候呢，就是说谁有这个真正的清净上师的人的话，那他会就是跳在这个火里面去的。然后那罗巴尊者呢，就是一下子就是跳入这个火里面呢，然后整个这个全身呢，就是就已经这个烧烂了，就是差点不是这个死了。后来呢，就是上师。做了这个加持以后的话，那就是也就已经这个恢复了，这是一个。还有一个呢，就是在有一个地方呢，就是这个又深又黑的，而且里面呢有各种各样的这个蛔虫、蛆虫啊，蛆虫就是非常的这个肮脏。在这个地方呢，也是这个上师说到，就是如果谁会一教奉行的话，那就是那么这个地方会这个建立一座桥。然后，当时那个那罗巴尊者的话，那就马上就是他就下到那个又黑又臭的这个就是水潭里面了。水潭里面呢，就是开始进行这个建桥。建桥的过程当中，里面的许许多多的这些蛆虫、蛔虫的话呢，把这个身体呢，就是一直是这个啖食者啊，就是干树，就是差点不是死了，就是在那里好多这个蛆虫都是就是已经趴在他的这个身上啊，又脏又这个痛啊，就是又差点不是死了。就是后来呢，有上师呢，就是跟他这个做了加持，就是有可能就是好了。好吧，就是好了。还有呢，就是有一次呢，就是有一次呢，就是他们一起在这个新罗的时候，在一个草原上，就是前面呢，就是看着一个人，就是背着这个包袱，就是坐着的。然后上师呢，就是说，如果就是一教奉行的话呢，应该就是追赶这个人，就是抓哪个人呢？然后这个那罗巴尊者的话呢，就是一直追啊，一直追的话呢，那个人就是跑得越来越快。后来呢，就他在这个。空无一人的这种荒漠当中的话，那就是已经不行了，一直在那儿这个昏倒在地了，就昏倒在地。因为那个人跑得特别特别快，就是一直这个最后都已经消失了。就是后来就是那罗巴就一直在那儿这个就是痛苦啊，就是上师呢就是又给他进行这个加持。还有一个什么？还有一个呢？就是有一次有看到，就是一个，什么大臣啊？就是大臣的话呢，就是他在，这个结婚，就是在街上呢，就是借着他的这个媳妇儿，就是然后就是过路。在这个时候呢，就是德罗巴尊者说是，如果谁这个一直上师，就是听上师的话呢，那么就是把他的那个新娘呢，就是应该就是脱下来，就是然后他就不顾一切，就是。然后就跑到那个哪里去，就是开始这个拖着这个媳妇儿啊。后来就是身边的人呢，就是开始狠狠的，就是打他，就是差点不是有这个死了。还有一次呢，就是就看见就是有一次这个国王和王妃呢，就是在这个出游的时候呢，就是那个那罗巴德罗巴尊者又说是谁如果就是真正是听说上师的这个话的话，那就是那么会这个王妃。就是看起来很讨厌的，就是肯定会去撞他的，就是然后脱下来就欺负他。然后那个时候呢，就是那罗巴又开始就是跑到这个国王面前去，就是开始这个欺负这个王妃啊就欺负这个，然后呢就又这个就是身边的人呢、当然这个国王的王妃如果有人就是惹他的话，那肯定受到就是。
旁边的这个所有人的这个进行的这种对他这个攻击啊，就进行对他攻击。还有一次，好像那个王子也是有侵入王子的，就是有一个这个太子的话呢，就是他刚好这个沐浴，就是上那个上这个乘车啊，就是乘车的时候呢，就是有上司说到，就是说是谁就真正像这个一直上司的话呢，就是会把那个这个王子啊，就是从那个城墙上呢，就是拉下来，就是侮辱他，那这样才是最好的。后来他又开始呢，就是去这个侮辱这个王子啊，就是身边的所有的大臣啊，就是军队啊，就是都开始呢，就是进行这个就进行就是打他，就是也是就是极其的痛苦。还有一次，什么？就是要求让这个纳罗班呢，就是找一个这个女人，然后呢，就是他本来是这个出家相，就是特别不愿意，但是呢，就是只有听上司的，就是去找了，找了之后的话呢，就是他要求那个，就是供养给我，就是供养给这个上司，然后他就供养给上司，供养给上司的时候呢，就是那个美女的话呢，就是她不喜欢上司，就是她眼睛一直盯着纳罗巴尊者，那个时候呢，就是德罗巴尊者又开始就是打这个女人了啊，就这也是算是可能心里的一种苦心吧，就是好像记得是在那个里面有，还有在一个地方的话呢，就是让那个这个纳鲁巴就是把这个身体呢就是做这个曼陀罗，就是曼陀罗把这个头就是砍断，就是放在里面，四肢呢就是放在这个周围，就是在这个然后这个自己的身上的这个血就是出来，开始喷出来，就是撒那个就是撒尘啊，就是当当，就是后来呢就是。他真是要做了之后嘛，就是可能这个时候的是基本上很多苦行都已经圆满了吧，就是那个时候呢，就是由身体呢，就是开始这个恢复了，上次加持以后呢，恢复了。凡是在那个传记里面看的话呢，就是真的是非常这个感人的。我们一般世间人的话呢，就是所谓的这个一知三知识的时候呢，基本上都是全是就是看一些这个过失以外呢，就是基本上都可能。没有，就是没有一心一意的。当然，像德鲁巴那样的这个上师也是很少的，但像纳鲁巴那样的这个弟子也确实这个很少啊。就这样的这种因缘呢，就是很多人就是也没有开悟啊，就是原因就在这里。所以他就前后呢，就是也有很多啊，就这样的这个大苦心，就是报偿了12次。这个可能我刚才前面就是大概有，就是前面我们这里面就讲了4次，然后还有我增加了一些，基本上可能有12次吧，大的苦心的。然后另外还有一些这个12次的小的苦心啊，小的苦心我们在这里呢基本上没有提，就是传记里面有这个记载的。前前后后就是共加起来是经历了24种这个苦心。行了，所有的这些苦行圆满之后，终有一天呢，就是德罗巴尊者就是这样说的，说是纳罗巴啊，你去这个大岁，我在这里呢就是生活。然后纳罗巴尊者就是到这个河边去剃须，回来的时候，上师呢就是刚好就是生完火了，然后就是上师就是便站起来，来到了就是那个。这个纳鲁巴尊者的面前呢，他左手呢就是抓着这个纳鲁巴尊者的后翘啊，就是左手呢就是抓着就是他的这个后翘，然后呢，就他说的，就是纳鲁巴，你给我吐这个生过来，然后呢，说完了之后，右手呢。就是用这个，就是脱下这个鞋子啊，就然后拉起来鞋子，就是开始猛击，就是狠狠的，就是打他的这个，头上啊，就是打他的头上。打他的额头，纳鲁巴尊者一下子就是昏过去了，完全呢就是失去了觉知啊，就失去了觉知。等到他苏醒过来的时候呢，他的相续当中已经升起了上师，相续当中的所有的功德，师徒二人的义趣呢就是成了无二无别。啊，就是当他狠狠的，就是打一顿，打完了以后的话呢，就他当时已经昏厥了，昏厥醒过来的时候呢，跟上师的这个就智慧呢，就是跟他这个融入一体了，啊，他就完全已经这个成就了，以前我们这个黄檗禅师啊，就是也是是跟这个摄树这个宁吉禅师的时候呢，就是也是就是在历史上也是有吧，啊，就是他当时问了这个佛教的大意。
议，就是温三子过后的话呢，大了这个60个镑啊，就是60个这个棍棒。后来呢，就是已经这个获得开悟了。所以历史上呢，就是经常说是什么这个宁吉将军呢，就操动这个弄斧，就是有这个说法啊，就是宁吉纵的话呢，就是应该是像将军啊，将军的话呢，就是抓人打人，就是非常厉害。通过这种这个参一种表示呢，就是就开悟的。而这个曹东纵的话呢，就是像这个农民耕耘一样的，就是非常这个细心的一种这个行为呢，就逐渐逐渐呢，就是引导这个弟子啊，就是引导弟子。所以参宗当中的话呢，就是也有一些就是不通此地的这个引导方法啊，就这是寒川佛教当中也是有的啊，就寒川佛教里面也是有。还有我记得那个是哪一本书上面写的，就是当时这个辽义禅师呢，就是就是应该是这个辽义禅师呢，就是一直这个高峰禅师吧，就是高峰禅师，刚开始的时候呢，就是他就给弟子说是万法归一，就是让他呢就是一直观这样的一个这个华陀啊，就是观这样的这个华陀。后来呢，就他就看到那个松树上的这个穴啊，就是看到松树上的穴呢，就是自己心上有一些这个感悟，有一些感悟的时候呢，就是他给上师呢，就是写了一个宋词啊，就是写了他自己觉得是一种这个开悟了，就然后呢给他就是写一个宋词，就是让这个上师看，结果上师看了以后呢，就不但不赞叹呢，就是反而就是拉着一个棍棒啊，就是狠狠的就是打就是打的呢，就是从这个我完整的这个深渊当中呢，就是那个咬下去，在7天7夜当中的话，那就是已经这个要死不活的。但后来呢，就是突然间就是他有一种这个开悟啊，就因为上师刚才打的这种这个加持力吧，就是有一种开悟。他当时开悟的时候呢，就是说什么也是写了一个句子啊，就什么这个大地山河一片雪，太阳一照便无踪啊，就是大地山河呢，就是就整个都是一片雪啊，就太阳一照的时候呢没有，自此不以这个自此不以诸佛作是根无南北与东西东啊，根无南北与西东。他当时就是唱了这样的一个偈颂吧，我觉得这个偈颂很好啊，就是山河大地都是变成一片雪的时候呢，太阳一照的时候，雪呢全部都这个消失无踪了，没有了。那么同样的道理，就是自从这个上师给他就是用棍棒来打了，然后呢就开始这个就加持他了以后的话，那就是世俗的这些所有的这个现象呢，就是就没有了。就完全的是就证悟一种这个清净的境界。那个时候呢就是对所有的诸佛菩萨的这个金刚语呢，就是没有任何的这个怀疑。在这种境界面前呢，一切这个世俗的万事万物都不存在，包括这个东南西北的方向啊，一切这个万法呢就全部消声离界。他当时证悟空性的一种境界呢，就是唱了这样这个一首歌啊。我原来好像也说过，就是在泥土教研还是什么，就是我很喜欢，那就是上师就是大一棒呢，就是然后开悟啊，就是因为当时这个不管藏传佛教也好，这个印度也好，汉传也好都有就是上师的不公的一些这个加持呢，就是完全的是认识自己这个心的本来面目就这样的这种有心性的这样的弟子呢，就是也是相当多的。就这样呢，就是大智者那若巴尊者所经历了24次的这个苦行，实际上呢就是都是上师的这个吩咐，结果完全的成了清净业障的这个方便就是上师的这个所作所为呢，就是全部都是表面上看到好像是就是并没有对解脱有关的，实际上全部都称了解脱的方便。虽然表面上看来似乎这是无意义的一种徒劳，感觉没有一个是正法的，而且上师也是从来没有给他宣说一句正法就是从现象上呢，你看他起码也是一直了12年，在12年的过程当中呢，基本上都是没有就是给他宣说特别深深的这个
法啊，就没有这个宣说生神的法。弟子也是为曾师弟修持过一次诸如像这个定力啊，什么那个供盲茶啊，或者说磕头啊、转绕啊、念经啊等等，就是这样的这个善法呢，几乎都是没有这个修过啊，没有修过。但是呢，因为遇到了成就的上师，一和全然不顾艰难困苦，100%的依教奉行，从而呢，是障碍得以清净，再次相续当中升起了真正的这个证悟啊，就真正的大高僧大德和这些成就者遇到的话呢，那么就是会有这样的啊，就是上师呢，就是通过不同的一种这个标识或者是他的这个加持方法来，让这个强行呢，就是弟子这个开悟，而弟子呢，就是他自己相续当中的这个前世的一些善缘或精神当中的信心呢，以这么一个因缘具足之后呢，就是当下这个开悟，但是前往啊，如果没有这种境界的话，那就是没有这个像德罗巴那样的这个境界的话呢，作为一个上师的话呢，就是对弟子呢应该有负责任的这个态度来摄受，这个很重要的。如果自己没有这种真我的境界呢，就是用棍棒来天天打弟子呢，也是没有任何意义啊啊，就是甚至呢，可能就是跟前面的那种行为要做的话，那就是可能很有可能就是弟子和这个上师之间呢，就是打官司啊，就是你看如果这个9层楼或者3层楼。上面呢，就是让这个弟子跳下去的话，那就是弟子如果没有死了，或者死了的话呢，那他家人也好，就是很多人会不会找他？就是万一参分了怎么办？就是所以我们一般这个没有这样的这个大成就的话，那就是上师也是应该小心为甚啊。就是他自己通过开示、通过传法，或者通过比较如何的方法来开悟也是可以的。否则的话呢，你用这个什么这个撞那个黄婆禅师，就是用棍棒来就是打的那个弟子的头上，万一就是借助到特别敏感的太阳穴啊，然后让弟子彻底已经这个昏厥了，再也就是醒不过来的话呢，也是这个不太负责任的态度啊，就是这样也没有必要。应该说是一个具有法相的善知识来讲，就是他不会把弟子打死。但是也有可能啊，就是因为现在魔法时代的时候呢，怎么说啊，就是真正这个自己成就的这一份呢没有，就是但是一些超实践的一些行为的话呢，就是谁都会做出来。他认为呢，就是这样做出来的话，好像就是谁都可以这样的。所以呢，我们在这些方面的话呢，就是一定要这个一至三知识的过程当中，就是双方都有值得这个注意啊，就是在这个他的这个相续当中呢，就是也会得到一切这样的这个真正的这个功德。所有的修法当中啊，再没有超过遵照上师教言行持的这个修法了。可见呢，依教奉行的功德呢，就是有这么的广大。就是我们这个依教这个奉行的话呢，就是这个功德是非常大的。就是比如说，这个施主毗婆沙论里面也讲了，就是说是从他求者因不惜生命啊，就是从他什么就是从他求智慧，就是因不惜这个生命呢 啊就是因就是不惜这个生命。所以从别人哪里求到这个智慧的话呢，我们就是不应该就是顾及自己的这个身体和性命啊，就不应该顾及身体和性命。不要说是我们大乘的这么这个殊胜的法，甚至那个世间的一个学问呢，就像一个婆罗门的学问，或者说是一些其他世间的一些学问的话呢，他们也是经过这个一番的这个苦行之后呢，就是才能就是真正这个获得的。因此如果我们在这个自身当中呢，就是真的不顾一切的有这样的一种毅力和这个决心的话呢，那么依靠这个善事就是在相续当中呢，就是带到的这个开悟的境界也是完全是不相通的。所以呢我们只要这个如理如法的清净善知识的话呢，见到诸佛菩萨也好，就都得到一切功德都是不是很困难的。这个什么清净善知识熟见必诸佛，是华严经里面讲的，就是清净善知识这个熟见必诸佛，就是如果我们清净如理如法的清净善知识的话呢，那么会迅速的这个见到就是一切诸佛、一切本尊、一切这个超胜的这种境界就出现呢，就是不是很困难的。如果我们自己的这个行为
为也不如法，心里呢就是经常产生一些邪者邪见呐、分别念呐啊，那这样的话呢，就是被自己的这个相续呢，就是已经点燃了，就是不可能呢，就是呈现出这个一些这个功德啊，就功德的印象。所以在这里呢，大家应该要明白，就是一至三知识的过程当中呢，就是像德罗巴南罗巴尊者呢，就是一至德罗巴那么他是作为一个当时这个印度人吧，就是印度人，那么这个当时按照这个印度的这种风俗的话呢，我前面也讲了就是无缘无故的话呢，就是不可能就是获得了这个智慧的啊，就看见以前的一些婆罗门的故事当中的话呢，这个婆罗门的一些这个老师和住持呢，就是经常有这个要求啊，要么有一种这个财物啊来这个换的这个知识，要么的话呢，就是用自己的这个生命或者是身体诚实来这个换的这个智慧。除此之外呢，就是别无选择，也有这样的这个说法。所以我们现在这个实践当中的话呢，就是对这个上师的恭敬心，对上师的这种欢喜心，对上师的这个亲近心呢，在一至善知识的过程当中是这个不可缺少的。如果有这样的一种因缘的话呢，自然而然自相续当中呢，就是也会得到了许许多多就是上师的这种真正的这个加持就有了上师的这个加持的话呢，就是自己或者是间接呢，就是利益众生也是不会很困难的。就不会很困难的。所以我们经常就看到，就是自古以来的很多的这个高僧大德的话呢，他们都没有一个不恭敬自己的这个传承上师的啊，就是对自己的这个上师呢，就是越来越恭敬的时候呢，也许就是就是在这个外面呢，就是不一定是理解他，但实际上呢就是他的这个所作所为啊，就是自然而然对这个众生呢会有利的。所以这是我们平时呢，就是跟别人的一些这个行为当中也是可以看得出来就这一点就是极为的重要。那么说相反的，对上师的教言置之不理的过失也是特别严重。有一次呢，德罗巴尊者就是说这个那罗巴你不要就是担任这个布扎玛希拉寺院的护门班遮达之务就是布扎玛希拉寺那个接相寺，就是不是印度有两个那个大寺院，就是一个是那个那兰图寺，一个是这个接相寺那么就是他当时的这个要求呢就不要当这个就当时的这个，因为当时印度外道就是非常的这个猖狂，如果这个呼门班智道呢，就是没有这个智慧的时候呢，将这个外道就是闯进来，就是所有的这个佛教的寺院呢，就是并不是很稳固的。所以从那个达拉纳他的那个就是印度佛教史很多那面历史书当中看的话呢，就是在当年这个印度的这个这个风俗也好，他的这个习惯的话呢，这个呼门班智道是非常的这个重要就是到了哪里，就是当护门班智达的话呢，就是应该说是非常这个了不起的。但是当时上师呢，就是跟他说是前往的时候，你不要就是到哪里去当这个护门班智达。后来那若巴尊者就是去印度中部地区的时候呢，正遇到了这个布扎玛希拉的这个班智达呢，就是视线远近了，没有其他人能够与外道辩论该寺的这个住持呢，就是便请求他，无论如何，请你必须要做这个北面户门的班智达。然后这个他呢，就是再三的就是考虑就是再三的这个不是再三的请求之后，他担任了这个拜面的这个就是这个就是护门的这个职务就是他已经这个就承诺了承诺了以后呢就是有一次就是真正与这个外道就进行辩论，连续几天当中的话呢，就是不能这个屈身于是呢他开始这个祈祷上师，有一天呢
就是他就一看到就是德罗巴尊者呢，就出现在自己的面前，就是好长时间都是没有出现，就是上师不知道哪去了，一直是没有出现。然后有一天呢，就是他已经出现了，出现的时候就是他很伤心的说：“上师啊，你的背心是如实如实的这个微弱啊，你为什么不早一点就是降临啊？我都在这里就是已经就是等你已经这个那么长时间了，你为什么不早一点出来？弟子遇到了这么大的困难的时候，难道上师你不关照我吗？”然后，这个上师呢，就是说了，我不是早就给你说过啊，让你不要当那个虎门板子当嘛。你现在最好是将我观想在你的头顶上，然后用切克音来指向这些歪道进行辩论。那么，那若巴尊者也是就是按照上师所说的那样进行，结果呢，就是大获全胜就一击击败歪道的所有的这些这个唇枪舌剑就是当时呢，就是整个这个歪道的这个所有的这个辩论过程当中呢，就是已经这个获胜了。就是其实当时他观想这个上师的话，那就是有如实的这种功德和能力。就我通过这个故事呢，我们也可以就是这个了解到，就是我们平时在这个修行过程当中遇到违缘呢，遇到困难呢，那个时候呢，就是自己有这个请教上师的机会呢，就是可以这个请教。如果实在是没有的话呢，就是那个时候呢，就是可以这个观想上师就是对歪道辩论就是对歪道，就是跟有些人辩论的过程当中，实在是自己遇到困难的时候，一直这个观想就观想的话呢，也许就是对方呢，对你就是不敢这个轻视呢。以前长美仁波切的，故事里面也有这样的。有一次呢，就是好像在当地来了一个特别，有这个名望的这个瑜伽师。这个瑜伽师呢，在当地来讲是就是人们公认的一个大成就者。然后有一个出家人呢，就是准备前拜见他，但是拜见的时候呢，当时好像长美仁波切很小的时候，就是很小的时候，然后拜见他的时候呢，这个喇嘛呢，就是又比较紧张，就是说是，听说这个瑜伽师呢，就是经常就是在众人当中就是批评别人，就是开始，呵斥的特别厉害，有时候的话呢，就是出书的大道就是会这个很厉害的，所以当时喇嘛呢，就是实在是没办法，就是问那个羌美仁波切怎么办呢？我不想去的，不去的话呢，好像这么多人也去拜见，就是不去也不行的。然后去的话呢，就是害怕到时候他会，打我们，就是看怎么办。然后羌美仁波切呢，就是说我也去，就是我们两个去的话呢，有个办法。然后那个出家人说有什么办法？我们最好是见他的时候呢，就是他的根本上是玛吉老珠，就是把玛吉老珠灌在我们的头上。然后他不会打我们的，就是他不敢打自己的这个上师，所以呢，我们最好就是见他的时候呢，还是把这个他的上师呢，就是灌在我们的这个头上。结果呢，就是他们去了，就是去的时候呢，就真是这个把这个他的根本上师呢，就是灌在自己的这个头顶呢，然后呢，就是去拜见。去拜见的时候，那个瑜伽师呢，就是真的是有这个神通的人呢，就是一看到就是他们之后呢，就跟与众不同的，就是对他们进行这个恭敬接待，就是非常这个欢喜。这也是一种这个办法，就是这也是一种，其实有些时候的话呢，那个就是有些上司就是特别爱批评这样的话呢都不敢去见。就是原来我们这个获悉地方有个秋秋堪布秋秋堪布是很了不起的一个善知识，但后来就是我跟努巴堪布的，我们又一次想去见他，本来是我们打算就是听说是他每次都是来了一个人的时候呢，就批评得特别厉害，就我们又比较害怕，尤其是很多人当中如果批评的话，那好像接受不了，也不好意思，后来呢？
就有一天，就是我去这个寺院里面回来的路上呢，我们下决心就是一定要去见。结果到了那个地方的时候呢，他们正在这个刷八字，就是那个上师呢，就是坐在这个法座上，就是周围呢就是有很多的人，然后我们都不敢过去，要过去的话呢，那么多人当中，万一就是批评的话呢，可能接受不了了。然后我们远远的地方呢，就是祈祷，就是然后，以后的话呢，就是再也没有亲自见过，就是虽然就是很近的，但没有亲自见过，所以在我们的这个历史上的话呢，就是有一些上师的话呢，先贤上啊，就经常的是，来了一个人，就是会批评啊，会说他的过失啊，就是也有每个上师的一些可能他的这个行为都是不相通吧，就是也有各种各样的这个情况啊，就是有各种各样的情况。那么还有，那若巴尊者一直善知识的这个公案呢，就是已经讲完了。然后下面呢，就是弥勒日巴尊者一直玛巴罗在一次啊，就这个情境呢，从前在阿尼公堂的地方有一个名叫做是弥勒谢日木图琼江村啊，就是图琼江村的富翁，他旗下呢就是有这个子女两个，长者呢叫做是弥勒文喜。啊，叫米拉托巴嘎瓦，就是当时米拉日巴原来呢，就是叫这个托巴嘎瓦，也是至尊米拉日巴尊者，在他们这个兄妹童年的时候呢，就是刚开始的时候过着非常这个幸福的生活，后来他的父亲呢，就是不幸去世了，家中所有的财产全部都是被伯父，这个雍中将村呢，就是包为己有，他们母子三人呢，就因是财产一无所有，配受重用的这种这个困难。这个弥勒日巴的故事呢，我想我们很多道友都是已经看过了。就是我在这里呢，就是不光说都可以啊，就大家都很多人都是依靠弥勒日巴的传记，就是然后去入佛门的啊。就原来我写《智海浪花》的时候呢，很多都是也是先看那个弥勒日巴的传记，而这个去入，尤其都是哭了3天3夜，就是也有这样的。后来，弥勒日巴尊者从，雍顿江措和还有这个拉吉沃琼那里学了这个咒术和降冰雹的这个报数啊，最后呢，就是压死了伯父的儿子，还有这个儿媳当35个人，就这个人数上就是各自历史的有些不同说法，因为当地的人们呢，就是欺人太甚了，所以呢，就是他又降了这个3墙半高的这个冰雹啊，就是后来的是从专辑里面看了，就是到处都是尸体啊，就是包括，什么这个牛羊啊，还有那个，就其他的这个废弃呢，就是全部都是，就是全部都。就死了，就是因为他当时下冰雹下，你看我们平时就是下一个小小的这个冰雹的话，那就是很多人都差点不是死了，就是也有这种情况啊。那这个下了这么大的这个冰雹的话，那更不用说了。然后弥勒日巴尊者就是刚开始的时候，他非常欢喜啊，就是他的母亲都是特别高兴，唱了很多很多歌，就这些我都不讲吧，反正但是，就是在座大家都是啊，我他们经常都藏文的给我一些背的了 弥勒日巴以往所造的这个恶业，罪悔莫及，于是升起了修法的心，遵从上师雍顿的教言呢，来到了一位大圆满的这个瑜伽师荣顿那嘎面前来这个求法，就是最近就是。从这个印度那边呢，也派了一个弥勒日巴的这个传记，我大概看了一下。然后我们这个藏地呢，就是也有些是个上师呢，就是也派了那个弥勒日巴的，这个传记啊，就弥勒日巴的这个《弥勒日巴传》，就是也有，汉语和藏语的都这个旁白。但是你里面的弥勒日巴的话呢，是个康巴汉字，好像是我的心目当中的弥勒日巴稍微有点出入。荣顿那嘎是，再加上有些演员，不说了。
荣东拉格上是这样说的：“我的这个书生大圆满法，根为升起书生，顶为获得书生，果为证悟书生呢、啊，他是寄到过来这个就分的啊，就揭示的时候，白天修白天成佛，晚上修晚上成佛。具有书院者不需要修行，仅仅是听闻就能解脱，只是既为泥根者才有缘分修法修行的法门。现在呢，我将这个法门就是赐给你，你可以呢就是修也可以，不修也可以。”当时上师呢就是跟他也这样这个讲了，就荣东那个。于是上师呢就是为他做了这个灌顶，还要就是进行传授了窍诀。弥勒瑞巴当时心里面想：我最初修住宿的时候啊，仅仅是用了14天的时间呢，已经大见成效。然后我学这个冰雹术呢，就是也只用7天的时间就已经成功了。看来这一个法门呢，就是比住宿和什么将冰雹术这个相比呢，就是更为容易啊。大圆满的是可能很容易的，就是跟刚才上师不是说了吗？白天修白天成佛，晚上修晚上成佛，居然这不需要修。我既然已经遇到了这个法门的话，那算是肯定是有殊缘的事。所以呢，就是没有这个修行呢，没有这个修行，就是他的理由也是对的。就我没有缘分的话，不可能遇到这样的。居然在不修也是成功，我肯定是这个居然在，我是这么泥根的人。然后呢，就是他都没有这个修啊，就成天都是沉湎于睡眠之中，好像那个拍的那个里面呢，就是他就玩啊，就是这个什么翻跟头啊，就是那个康巴汉子。结果正法与人的相续呢，就是一拜到二次啊，就没有那个就因为这个大圆满这个法，就依靠恭敬心来这个修者，可能一方面是他这个上师也是对他，这个没有这个今生的真实的愿，就是没有修拜到二次。这样呢，就是过了几天以后，有一天呢，就是上师对他说：“听说你是个大罪人呐、啊，这话确实是真的。我对这个此法有点过于的夸张。”他就对大圆满呢，就是这样说，也过于的有点夸张。看来现在就是我就没办法挑拨你，你最好呢就是到这个南阳那个卓乌龙寺啊，就这样卓乌龙寺由印度这个大成就者纳若巴的亲传弟子甚至大义寺马尔巴罗扎就是在那里。那么你是他呢就是是这个新派和旧派，也就是新买派吧，新民派的这个成就者三迪乌与伦比，与你具有这个前世的因缘，你最好呢就是迁去到那里啊，就是你到这个那里去。当时这个弥勒日巴尊者仅仅是听到马尔巴罗在意思的尊名的时候，心里说不出的这种这个欢喜心呢 就是可能这个敏锐的分别念呢，就是当下这个笑着，全身呢就是汗毛竖立，无比的这种暗了，热泪夺眶啊，就热泪盈眶啊。有些这个你看刚才那个前面就是这个荣顿拉嘎的大圣士啊，就是大圆满的这种修行人，但是呢，因为这个弥勒日巴是他是大树荫根基的，就是在大圆满的这种上师面前呢，就是他没有开悟，一听到马尔巴罗扎的时候呢，非常的这个欢喜，就是对这个上师呢，就是有缘的神奇无比的诚信与恭敬心，不禁暗自想。不知何时才能遇到这位上师得以面见，于是呢，就是他立即虔诚前往这个什么。这个南阳这个卓乌龙啊，就是南阳卓乌龙，现在我都没有去过，就是那个地方很多道友都是拍这个照片呢，就是过来了，就是当时弥勒日巴一直这个马巴罗扎的这个地方啊就包括当时第一次就是开始以上师以龙虎的形象来见他的地方啊，就是全部都有啊，就那么这些呢当然对我们来讲就是也是非常的有价值的这个圣地啊，就以后如果有机会就是朝拉萨那边的话，那你们也方便去一下，但听说尼拉萨还是比较远就是尼拉萨比较远然后那个就是我们怎么说就是通过弥勒日巴上师的这个一至三至四的这种这个行为呢很多人就是真正是就是一至三至四的一些重要性呢，整个过程呢
就已经这个了解了。我的意识和像啊，米勒日报的这种不可思议的这个加持力呢，包括这个西方的人呢，就因为米勒日报的专辑是这个用这个英文，就是以前往往去西方国家的时候呢，就是很多那个就是西方人的话呢，就是他们的特别特别的这个欢喜。啊，就欢喜！一看到这个专辑之后呢，就是有不同的一种这个信心就油然而生。所以我在想，就是世界上是有这么多的一些巨著啊，就专辑啊，但是为什么是米勒日巴的这个专辑如此？不管是汉地也好，这个藏地也好，在这个其他这个国家的话呢，就是也是如此的这个欢喜呢，就是里面也有一种无形的这个加持力。啊，所以呢，我们前往不能就是生邪见，也不能就是生这个怀疑。啊，据说以前这个马来西亚、新加坡那些地方的话，个别的一些，这个汉传佛教的有些法师的话呢，他们也是说这个米勒日巴的这种传记啊、一至三知识的这些过程是不合理啊，就是在公开很多人当中这个说。其实这些都是一方面是自己就是不懂这个真理。啊，不懂真理，就是也没办法的，尤其是这个有非人来，就是扰乱自己的这种，这个思绪的时候呢，就是在语言上啊，就是出现这个胡言乱语，就这也是正常的这个现象。但我们呢，真的是没有这个能力和没有资格呢，就是说这个高僧大德的真实的这个世界。其实弥勒日巴是在这个世界上是真正的这个发生过的一件这个事情，这并不是我刚才讲的一样，就不是这个神话故事，所以呢。我们在这个学的过程当中呢，就是自己也应该，有一种这个欢喜心就是来这个读诵以后方便的时候，我希望也是在座的各位以前那个都有米勒日巴的一些道歌集啊，还有一些这个他的传记这个传记的类别比较多的，但是现在韩文当中的话，那就是比较出名的，就是张正奇翻译的，就是那一本就是很多人都是已经这个读过的，就是讲到这里吧。这本丛林中啊，传下。妈，满德隆格尔，班纳阿萨多尔德。妈，满德隆格尔，班纳阿萨多尔德。妈，满德隆格尔，班纳阿萨多尔德。